弟兄姐妹，我们预备心来参加早上的崇拜。虽然外面正在下着雨，但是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爱上帝的心是不变的，我们爱上帝的心仍然是火热的，我们爱上帝的心仍然在这里来彰显。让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的时间，一起来敬拜你、赞美你、歌颂你。谢谢主，让我们能够在外面正在下雨的当中，我们心仍然向着你，带领我们能够来到你的殿中来敬拜你，来朝见你的面。愿你施恩来带领，让我们渴慕你的话，爱慕你的话，切慕你的话，盼望在今天早上你将你的话显明给我们，好让我们听了能够明白，我们心里更新而变化，成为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谢谢你施恩来带领，为我们今天早上的崇拜来献上感恩。所有的设备、器械、人员的运动安排规划，都按着主你的旨意来进行，也为着没有办法来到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来献上祷告，保守他们也都平安，无论在工作、读书或在任何地方，愿你也护卫他们蒙恩，带领我们今天早上的崇拜，从头到末了，你的恩都在我们的当中。垂听我们的祷告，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预备心来参加早上的崇拜。弟兄姐妹们平安！我们感谢各位穿越风雨来到本会，以及在线上的弟兄姐妹们。我们开始今日的主日崇拜，安静心跟随神的话语，以心灵诚实来敬拜主。请听上帝的话：耶和华是我的亮光，是我的拯救，我还怕谁呢？耶和华是我性命的保障，我还惧谁呢？
那作恶的就是我的仇敌，前来吃我肉的时候，就半跌扑倒。我们一同来祷告。全能的天父，我们赞美你，称颂你，你配得一切尊荣与全能。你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主，也是赐生命恩典盼望的源头。感谢你此刻我们可以聚集敬拜你，愿众人单单心归向你，将一切荣耀归给你。在此我们认自己的罪，求主耶稣宝血洗净我们，饶恕我们已知及未知的所有过犯，任圣灵的火更新我们，使我们凭信心而行，以基督的心为心，活出爱与真理，荣神益人。在接下来的主日崇拜中，恳请圣灵充满整个聚会，高抹正道牧者，使所传讲的信息带着力量，让我们不只听到，也能行道。以上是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的，阿们。我们请敬拜小组来带领我们敬拜我们的神。各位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是2026 8月的第3个主日，在主的主日早晨，感谢主，让我们可以持续来敬拜他。我邀请大家从座位上站立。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膏，新的恩宠。我们要唱新歌，称颂我们神为高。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典，新的盼望。我们要唱新歌，充满神的荣耀。做新事的神，我要向你唱新歌，恩典怜悯，每天都是新的，新旧新皮带，每天要赐下。你是做新事的神。向你唱新歌，恩典怜悯，每天都是新的，新旧新皮带，每天要赐下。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膏，新的恩宠。我们要唱新歌，称赞我们神为高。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典，新的盼望。我们要唱新歌，充满神的荣耀。你是做新事的神，我要向你唱新歌，恩典怜悯，每天都是新的，新旧新皮带，每天要吃下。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膏，新的恩宠。我们要唱新歌，称赞我们神为高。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典，新的盼望。我们要唱新歌，充满神的荣耀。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典，新的恩宠。我们要唱新歌，称赞我们神为高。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典。
要唱新歌，充满神的荣耀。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膏，新的恩宠。我们要唱新歌，称赞我们神为高。新的事将要成就，新的恩典，新的盼望。我们要唱新歌，充满神的荣耀。新的一年，新的盼望，有圣灵的平安而来，让我们心里成长。主啊，让我们互相扶持，互相带导，让我们成为一起同在的伙伴，奔跑不放弃。狂风暴雨里，你同在在哪里？每个难处的鼓励，你恩典在哪里？每个伤心失望里，你爱我爱到底，在你爱的光中，我得着能力。狂风暴雨里，你同在在哪里？每个难处的鼓励，你恩典在哪里？每个伤心失望里，你爱我爱到底，在你爱的光中，我得着能力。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荣耀高举你的名，我跟随不怀疑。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在这爱的路程里，我奔跑不放弃。狂风暴雨里，你同在在哪里？每个难处的鼓励，你恩典在哪里？每个伤心失望里，你爱我爱到底，在你爱的光中，我得着能力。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荣耀高举你的名，我跟随不怀疑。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在这爱的路程里，我奔跑不放弃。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致失望。至战至情的苦主要成就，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
作难，却不知失望。至赞至情的苦主要成就，其中无比永远的荣耀，永远的荣耀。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荣耀高举你的名，我跟随不怀疑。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在这爱的路程里，我奔跑不放弃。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荣耀高举你的名，我跟随不怀疑。我爱你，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在这爱的路程里，我奔跑不放弃。在这爱的路程里，我奔跑不放弃。神啊，世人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叫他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约翰福音3章16节。造宇宙万物，统管一切所有，但你却关心我的需要，了解我的感受，守护成天上云彩，打造永恒国度，打成双手却甘心为我，忍受彻骨的伤苦痛，你供应审判万民，圣洁光照全地，但你却在一再的恩典，一再是怜悯，给我机会回转向你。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人力的主，紧迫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宇宙万物，统管一切所有，但你却关心我的需要，了解我的感受，你守护成天上云彩，打造永恒国度，但这双手却甘心为我，忍受彻骨的伤苦痛，你公义审判万民，圣洁光照全地，但你却一再是恩典，一再是怜悯，给我机会回转向你。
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学习我自己的十字架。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能力的主，紧捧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各位会众请坐，谢谢。来，使徒信经，请。我们依然站立，我们一起使徒信经来诵读，请。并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而公，我信圣而公之教诲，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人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请坐。我们以起印的方式来读神的话语。今日的起印经文在诗篇133篇，旧约圣经659页。诗篇133篇，由我来起诵读上半节，弟兄姐妹们来应诵读下半节。最后一节我们一起来读。看哪，弟兄和睦同居，这好比那贵重的油浇在亚伦的头上，又好比黑门的甘露降在锡安山。一起，就是永远的生命。我们同心为以下的事项来祷告：为南半球的国家纽西兰祷告，愿基督信仰能进入生活文化中，国家百姓能更认识基督信仰。为台湾卫理公会南教区安平堂彭美玲牧师祷告，愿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同工合一得人，牧者身心健康。祷告。
为今年即将升学的青年学子祷告，愿主预备适合的学校，帮助学生有美好的学习。为天气进入秋季祷告，求主使台湾气候风调雨顺，人人注意卫生环境，使疾病瘟疫远离。我们一起以主祷文来同声祷告，请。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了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一起领受上帝的话语。接下来，请刘小平姐妹来诵读本周的经课。我们欢迎刘姐妹。今天的第一处经课记载在创世纪45章1到15节，在教会圣经的旧约47页。翻到由我来为大家攻读创世纪45章第1节。约瑟在左右站着的人面前情不自禁，吩咐一声说：“人都要离开我出去。”约瑟和弟兄们相认的时候，并没有一人站在他面前，他就放声大哭。埃及人和法老家中的人都听见了。约瑟对他弟兄们说：“我是约瑟，我的父亲还在吗？”他弟兄不能回答，因为在他面前都惊惶。约瑟又对他弟兄们说：“请你们近前来。”他们就近前来。他说：“我是你们的兄弟约瑟，就是你们所卖到埃及的。现在不要因为把我卖到这里自忧自恨，这是上帝差我在你们以先来，为要保全生命。现在这地的饥荒已经2年了，还有5年不能耕种，不能收成。上帝差我在你们以先来，为要给你们存留余种在世上，又要大施拯救，保全你们的生命。这样看来，差我到这里来的不是你们，乃是上帝。他又使我如法老的父，做他全家的主，并埃及全地的宰相。你们要赶紧上到我父亲那里，对他说：你儿子约瑟这样说：上帝使我做全埃及的主，请你下到我这里来，不要单言。你和你的儿子、孙子，连牛群、羊群，并一切所有的，都可以住在歌珊地，与我相近。我要在那里奉养你，因为还有5年的饥荒，免得你和你的眷属，并一切所有的都败落了。况且你们的眼和我兄弟们便雅悯的眼都看见是我亲口对你们说话，你们也要将我在埃及一切的荣耀和你们所看见的事都告诉我父亲，又要赶紧地将我父亲搬到我这里来。于是约瑟伏在他兄弟便雅悯的颈项上哭，便雅悯也在他的颈项上哭。他又与众弟兄亲嘴，抱着他们哭。随后他弟兄们就和他说话。第二处经文记载在马太福音15章21到28节，在教会圣经新约19页。马太福音15章21节，耶稣离开那里，退到泰尔西顿的境内去。有迦南妇人从那地方出来，喊着说：主啊，大卫的子孙，可怜我女儿被鬼附得甚苦。耶稣却一言不答。门徒近前来，求他说：这妇人在我们的后头喊叫，请打发她走吧。耶稣说：我奉差遣不过是到以色列家迷失的羊那里去。那妇人来拜他说：主啊，帮助我。他回答说：不好拿儿女的饼丢给狗吃。妇人说：主啊，不错，但是狗也吃它主人桌上掉下来的碎渣儿。耶稣说：妇人，你的信心是大的，照你所要的，
给你成全了吧。从那时候，他女儿就好了。以上是上帝的话。我们谢谢刘姐妹。今天的正道经文在罗马书第11章29至32节，29至32节，由我来为各位攻读。29节起，因为上帝的恩赐和选召是没有后悔的。你们从前不顺服上帝，如今因他们的不顺服，你们倒蒙了怜悯。这样，他们也是不顺服，叫他们因着施给你们的怜悯，现在也就蒙怜悯。因为上帝将众人都圈在不顺服之中，特意要怜悯众人。我们请诗班献诗。今天的献诗曲目是《主，我爱你》。
我们感谢诗班用美妙的歌声为我们向神献祭。以下时间交由本会牧师陈伟文陈牧师来为我们证道传讲神的话。证道主题为“没有后悔，选召你”。主，我爱你。弟兄姐妹，你有多久的时间没有这样的祷告？主，我爱你。亲爱的弟兄姐妹，一个人在祷告的时候，才是他最真实的时候。我刚刚讲是一个人的祷告。当你在暗处的时候，当你在暗室里面的时候，当你在没有人看见的时候，那样的祷告才是真实的你跟上帝的对话。很多时候我们常常在做礼拜的时候，小组的时候，我们常常被人家 Q 上来要祷告，但是呢 Q 上来祷告的时候，我们的文章都写得很好，祷告非常的顺利，但是有没有谁可以真的能够知道，当我在面对上帝的时候，我的心是什么？我的心态是什么？我有认真的像我所祷告的那样来说吗？或者是我有真的像我所祷告的这样来行吗？很多时候我们常常会很害怕跟担心说，好像别人会觉得我怎么样，祷告怎么样或者人家听到我什么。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垂听我们所有的祷告，即使你是哑哑耳语，即使你可能是一个很不经意的，但是是一个很真实的祷告的时候，上帝都要听的。不是你要堆砌文章，不是你要堆砌很多的文字，而是上帝乐意你成为一个真实与他对话的人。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常常跟上帝有美好的对话，也让我们能够常常跟上帝有很好的交通跟来往。当然上帝是幽默的上帝他不是一直都是很严肃的对待人，所以我们基督徒其实我们要学习怎么样在生活当中幽默，学习怎么样去了解跟人怎么样去谈话的当中，让人觉得我们是温暖而亲切的。耶稣在讲道的时候，常常都会用天上的飞鸟、野地的百合花，或者是各样的一个我们看得到的东西，而不是用很艰深的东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的信仰成为我们的真实，而不是只是在知识上的。愿上帝带领我们。开始前先让大家来做一点猜谜我晓得大家喜不喜欢猜谜，但是猜谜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好，让大家先看一下这几张图，你觉得它是什么东西最上面那个一种食物，好，然后第二个这个是一个成语，第三个这个也是成语，第四个是一个人想一想最下面这个是吗？关羽是吗？一只羽毛对不对？被他关起来的叫关羽。对了还有呢？上面那个吗？不是，差一点点意思。星星包着菇，对不对？杏鲍菇好，第二跟第三可能要想一下了。要帮大家解答了吗？第二行是什么？我解答了，我解答了第二行是什么？蜜蜂，对不对？还有日历，对不对？那叫什么？风和日丽好，第三个是什么知道吗？那是什么动物知道吗？豹对，暴饮暴食，对啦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可以跟人有一些的交通互动。其实我们在元宵节的时候，我们也常常会玩这种猜谜游戏，对不对？圣经里面也有很多猜谜的东西，所以让我们也可以跟人家有一些互动，在小组里面或者是在跟人家谈话的当中，我们也可以跟别人有一些的好的互动，用一些幽默的方式，不要让人家觉得好像福音都很硬好像福音都是很难塞进去的。其实福音是
上帝的恩典、上帝的祝福，愿上帝来带领，让我们可以用很柔和的方式，把很难理解的圣经可以能够让人理解。愿上帝来带领。好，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的力量跟帮助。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我们今天请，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常常在教会里面看过很多的一些的仪式，那但是很难想象说，其实有时候上帝透过一些的仪式，或是透过一些的方式，也可以做很多很美好的事情，让很多人得祝福哈。好，请大家看一下，这是一个墨西哥的一个神父，好，他用高压清洗机在喷什么？喷圣水，好，然后他让所有去参加的人都喷到这个圣水，结果没有想到全村的人都洗礼完了啊！好，那为什么会这样？各位知道，其实在教会里面的洗礼，除了点水礼、浸水礼以外，还有另外一种方式叫做洒水。洒水礼是什么样的一个礼仪？就是如果人很多的时候，如果这些来做礼拜或是信主的人很多的时候，牧师来不及每一个都去按的时候，可以用什么方式？用类似像这个，用洒的，只要喷到就是算了啊，喷到就算了。好，所以这个在教会礼仪上面有叫做洒水礼。好，以前有没有曾经发生过这个事情？有的，在我们在台湾比较早期的时候，以前原住民信主的时候，是一群一群的一个家族，甚至是一个部落一起信主的。所以牧师祷告，或许你他旁边的病床的人，他也会问你说，可不可以也为我祷告呢？可不可以也为我祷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当你碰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你愿不愿意去为那个也渴望想要得祝福的人为他祷告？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虽然不经意的我们去做一些的事情，但是也许这个事情可以成为别人的祝福跟帮助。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可以能够知道怎么样让人不经意当中他们也领受了祝福。所以福音是上帝的大能，要能够来临到跟给予所有一切相信的人。愿上帝带领我们有机会就让人能够认识福音，认识真理。愿上帝来引领我们。好，所以今天的圣经里面要先跟大家先灌一点东西，就是我们在读罗马书的时候，其实我们除了讲因信称义，还有讲到上帝的爱，其实有很多人会误解一个事情，就是很多人会以为说，好像这个上帝就不要以色列人了，不要以色列民，然后他要拣选这些的外邦的基督徒，重新成为他的子民。但是保罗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说，并不是这样，并不是这样。上帝没有放弃他的子民，上帝没有放弃他的孩子，上帝没有放弃这一群属他的子民。虽然他们暂时的不顺服，虽然他们暂时的没有相信，但是透过我们这些的外邦基督徒，透过我们领受了祝福，让祝福也再一次的能够临到在这些的以色列人的身上。所以保罗为什么今天写这段的圣经，他其实是有用意的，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是，当我们这些外邦基督徒，我们这些不是犹太人的，不是以色列人的基督徒，当我们信主之后，我们有一个使命，我们应当回去帮助一些人，他们原本应该是得祝福的，他们原本应该是要蒙上帝拣选的，但是他们放弃了。这些人他们应该要重新的来蒙福，来得上帝的祝福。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经文里面的第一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罗马书11章1节，我们一起念这段圣经，一起念来。我且说，上帝弃绝了他的百姓吗？断乎没有。好，所以保罗第一个就声明了一件事情，上帝没有放弃他的百姓。虽然犹太人，虽然这些以色列人他们拒绝耶稣，但是上帝并没有放弃他们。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都以为说，好像我们信主的人，所以这些我们比其他的人更加的这个优秀或是厉害，其实并没有的，并没有。我们叫做蒙恩的罪人，
我们在上帝面前，其实我们也是不怎么样，然而上帝却怜悯临到了我们的身上。要跟大家先分享这个事情，是因为有很多人误会了，好像以为说上帝很仇视、仇恨以色列人、仇恨犹太人，其实并不是这样。我曾经在前几天看到一篇的文章，上面写这个这个叫做希特勒是基督徒，德国人也是基督徒，很多在当时的时候，好像基督徒跟这个以色列人是对着干的，所以好像当时会出现这样的一个论调，就是很多人以为说我们要为耶稣报仇，因为耶稣也是这个被犹太人杀害的。然而很多人不晓得说，耶稣也是犹太人，如果以肉身上来说，他也是犹太人。所以很多人误以为说，好像上帝弃绝或是不要犹太人，其实并不是这样。上帝要我们能够来看到一件事情是犹太人他们不愿意接受了，以至于上帝把机会给了这些的外邦基督徒，让外邦基督徒有机会再把福音再传回来给这些的以色列民。好，所以无论任何的形式出现，其实我们都叫做不蒙上帝喜悦的。不管是以色列人，不管是我们这些非以色列人，我们都不是上帝所喜悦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如今可以能够来到上帝的面前，能够来敬拜上帝，这一切都是上帝的恩典，不是我们自己可以，而是上帝的恩典。所以各位，如果我们在礼拜四有参加我们的查经祷告会的时候，各位知道其实我们在现在的进度在民数记里面，如果各位读民数记的话，每一次来到圣殿做礼拜的时候，都要杀牛杀羊，都要杀很多的祭物，你才能够就近到上帝的面前。你看我们现在为什么不需要，我们不用去杀牛杀羊，不用需要去杀这些的牲祭，为什么我们能够来到上帝的面前？因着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为我们的牺牲跟舍命。如果不是耶稣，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来到上帝的面前。好，所以我们来看罗马书11章的第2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罗马书11章第2节，一起念来。上帝并没有弃绝他预先所知道的百姓。好，所以上帝并没有放弃以色列人，上帝没有放弃犹太人。亲爱的弟兄姐妹，现在刚刚牧师讲的是指广义的，在保罗的时代他所提到的这些的以色列人，所提到的这些犹太人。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晓得在你的身边有没有一些人，他曾经是信主的，他曾经相信耶稣，他曾经是我们当中的一份子，但是他不小心，或者是他可能有被什么样的事情耽搁了或伤害了，以至于他不愿意再来教会了，不愿意再来去接受这个信仰，不愿意再来领受上帝的恩典。牧师要告诉大家的意思是，你的身边很有可能有这些的原本已经领受过恩典的人，原本有可能领受过上帝恩典的人，也许是你的家人，也许是你的亲人，也许是你的朋友，他可能离开了教会了。当然离开教会有很多原因，各位如果现在去看 YouTube 或是看很多的一些的文章，就会发现很多文章在讲教会有多黑暗，教会里面有多么糟糕的地方。确实教会很糟糕，确实教会没有好的地方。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各位我们在读那个路加福音里面的时候，耶稣曾经讲过浪子的比喻，很多人以为说浪子只是在讲那个离开的人啊，我们要把他找回来。其实真正的心里的浪子是这一位的大哥，这个长子，他心里面他是一个流浪的人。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去注意到他拥有所有的一切，而且他有一个使命，就是他要去把那个失去的那个弟兄找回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今天在拥有上帝所有一切祝福的当中，我们有没有去想过说，我需要去把那个曾经坐在我旁边，那个曾经在我身边的那一个人，把他重新的再找回来。今天圣经里面我们如果读圣经的话，其实今天为什么会有3段的圣经？我们常常在做礼拜的时候有3段的经文，其实3段的经文其实都是在讲同一件事情，就是
我们对于这些曾经离开的，或者是曾经不顺服的这些人，我们是否去看到，我们也有责任把他们找回来？刚刚思慧读的约瑟的故事里面，特别这些的10个哥哥兄弟们，他们都没有愿意去来看顾这个约瑟，以至于把约瑟卖到埃及去。然而却没有想到，上帝透过在埃及的约瑟，反而救了他的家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也透过我们这样，好像我们也是这样的蒙恩了。然而，当我们蒙恩的时候，我们是否去想到，我们身边有一些人，他们还没有认识上帝，他们需要被我们找回来。上帝有温柔的怜悯，能够爱不可爱的人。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爱我们。其实我们如果真的去想一想我们自己，我们没有一个在上帝面前是可以能够被上帝说你是好人的，没有任何一个人可以被上帝说你是好人的。我们都是蒙了恩的罪人，我们都是蒙了恩的罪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以为说基督徒应该生活各方面比别人好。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记得曾经有过一个下个礼拜，在我们的8月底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牧恩之家会来做分享。去年牧恩之家有位传道，他来分享的时候，他曾经讲过这样的事情。有人问他说：“你戒毒完之后，你不会再吸毒了吗？”他说什么？他说：“若不是靠上帝的恩典，我可能又会再回去的，我可能会再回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怜悯我们这个不可爱的人。上帝知道我们很不可爱，但是他仍然愿意爱我们。所以今天的这个题目里面，罗马书11章29节里面，上帝的选召是没有后悔的。人可能会觉得，哎呀，我可能会有不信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离弃上帝，我们可能会觉得好像这个信仰不再有帮助，我们可能会有这些想法，甚至会离开主。但是上帝的选召是没有后悔的。上帝没有后悔过他的选召，他仍然要把他的子民带回来，仍然要把他的孩子带回来。我们来看一下罗马书11章的29节，我们一起念一下这一节，一起念来。因为神的恩赐和选召是没有后悔的。亲爱的弟兄姐妹，神的恩赐和选召是没有后悔的。提摩太前书里面，保罗曾经提到这样的事情，他说：我们纵然失信，上帝仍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能背乎他自己，上帝不能违背他自己所说的，所以他必要来成就这样的事情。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千万不要觉得我可能是信主了，但是我曾经犯罪，我可能又是没有信心了，我可能又怎么样了，我可能又去这个败坏了，或是我的行为可能有一些的不好。然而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仍然都给我们再一次的机会。上帝不是说你这一次机会有了，你下次就不能再犯了。有时候我们常常也会这样，有紧张跟害怕，万一我如果没有那么完美，没有那么完全怎么办？上帝的恩赐和选召是没有后悔的，上帝仍然给我们有再一次的机会。所以救恩不是我们自己去做成的，是上帝在我们里面做成的，而且我们没有任何方式可以为自己来做这个救恩。各位知道，其实恩典我们很难去理解恩典很难去理解，因为在我们华人的社会里面很难去理解恩典的意义。我们常常是有过必罚，然后我们如果是这个无功不受禄我们应该要做一些什么努力。我们很少会去领受什么叫做恩典。恩典其实就是白白的，上帝白白的给予的，不用你付出任何的付出，或者是你要付上任何的代价，是上帝白白给你的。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听过有一种这个餐点叫做代用餐有听过吗？知道代用餐是什么东西知道吗？代用餐就是你如果去人家餐厅里面吃饭那如果它里面有代用餐的话，比如说我可能看过有一个商店，他们有一个餐厅，它上面的那个餐点上面有一份叫做 A 餐什么叫 A 餐知道吗？ A 你一餐就是 A 餐知道吗？把你 A 一餐。好，那个 A 餐是什么？就是你如果
你是没有饭吃的，你如果是一个生活很困顿的，你需要生活上的帮助跟补助的时候，这个餐厅可以供应你吃一餐。所以有很多人他们就，当然现在有很多人去滥用但是原意是好的，他要去这个餐厅里面，他要得到这个吃饭，吃完饭之后，他可以拍拍屁股走人，不用付任何的钱。为什么？因为已经有人帮他付了，有人帮他付了这一笔钱。最早这个概念是谁给的？是在意大利的时候，有那个咖啡厅，他们为了要给一些人喝咖啡，有一些人喝不起，所以有一些比较富有的或是比较有钱的人，他们就会在店里面寄杯，跟我们在 7 寄杯不一样。7寄杯是你自己去领，对不对？他们的寄杯是什么？是给别人，就是如果有人需要，他想要喝咖啡的话，他可以免费的来获得一杯，如果他没有钱可以付的话。所以代用餐、代用咖啡的意思就是，他可以免费得着这一份的餐点，他可以免费得着这个咖啡，但是不用付钱。为什么？因为有人帮他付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恩典是什么？恩典就是上帝做成的，所以不用你去付的，不是你去负担的。所以上帝的呼召是根据他的拣选，这是他恩典所造成的，不是我们自己，不是我们要去获得上帝什么。跟大家讲一个实际的情况以前我在刚信主的时候，其实我们会不会有时候会有失落，或者是有时候会有信心不够的时候？有的。跟各位分享自己的见证曾经有过就是因为我跟我以前的教会分开有一些的理念上面不合，不喜欢，然后我们就分开了，分道扬镳了。然后后来我在寻找教会的当中，寻找礼拜堂的时候，其实我后来去到台南卫理堂，台南卫理堂是我的母会，现在是我的母会台南卫理堂去那边的时候，各位，其实我去那边的时候是很不敢进去的。什么叫不敢进去？各位如果有机会去台南卫理堂的话，你知道那个台南卫理堂有4根很大的柱子，你知道在当时20-30年前，台南卫理堂被号称是台南最漂亮的教会。为什么？因为它很新，然后礼拜堂很大，然后有4根罗马柱子。各位知道一根都100万，一根柱子100万。所以其实我刚踏进去的时候，其实心里面是很害怕的。我心里面在想说，哇，这是有钱人的教会，这有钱人才能够进到这个里面去但是感谢上帝，当我进去的时候，那里面的这些的弟兄姐妹，包括传道人，他们都接待我。我第一次去的时候，我说我第一次来，我也不确定我会不会待，所以请不要介绍我。这里的那时候的传道人，他们也都接受。所以那时候我来到台南卫理堂的时候，第一次进去没有被任何的打扰，然后安心的做了礼拜之后，我决定下一周再去，以后再去。我从来没有想过说上帝会透过这样的机会让我能够重新的被接纳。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的态度、我们的行为很有可能会影响人愿不愿意来接受这样的恩典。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别人的需要，能够在这些的需要上面，我们看到自己的责任。所以刚刚跟各位弟兄姐妹讲了，我不是一个没有信主的人，但是在那一段时间，我曾经迷失过。所以当你要被接纳跟接受的时候，需要有人来帮助我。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在我们身边也有一些人，他们可能不敢踏进教会，他们可能会觉得进入教会是一个畏途，因为他们可能曾经流浪迷失过。跟大家讲一个实际的案例，跟我们比较近的。各位知道凤山的开拓是一件非常辛苦的事，我们荣光堂曾经派驻一些人去协助过凤山的教会。我刚来的时候，那时候凤山的教会也发生一些事情，但是凤山的教会一些弟兄姐妹，他们离开凤山教会的时候不敢回来荣光堂，虽然他是荣光堂早期的会友，不敢回来。各位知道他们的心态是什么，知道吗？我曾经去问过一个没有回来的一个姐妹，她说我们不敢回来，因为我们觉得很丢脸，觉得很丢脸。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
如果我们用很严厉的方法、很严厉的眼光去看的话，有很多的人他会觉得我很丢脸，我应该在教会里面，我应该要很有成就，我应该要开拓成功，我才能够回来。我应该要做些什么，人家才会看得到我，或是尊重我。亲爱的弟兄姐妹，家庭不是这样。家人的意思就是，如果你在外面，即使你可能有一些委屈了，你可能有一些受苦，你可能有一些不完美的地方，你仍然可以回到家里面来。我的母亲今年是她第2周年的纪念。以前我在嘉东的时候，在嘉东开拓教会的时候，其实不是一件很顺利的事情。当我回到家里诉苦的时候，都知道我的母亲给我一个很好的安慰，就是没有关系，你去哪边，如果万一不顺利、不好推的时候，回到家里面，家里不缺一副碗筷，家里不缺这一餐，你可以回到家里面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有很多人不敢回来，求上帝给我们有一颗包容跟接纳的心。当有人愿意想要来亲近上帝，但是他不敢来的时候，我们可以怎么做？传道人的呼召是进到耳中，但是上帝的呼召是进人的心里面。愿上帝帮助我们，当上帝呼召人来的时候，我们能不能够让我们有机会跟上帝一起同工？如果不是跟世界连结，就是跟上帝连结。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能够帮助人从黑暗死荫之地能够进到神的光明中。所以以前我们是不顺服的，然而上帝给我们连续，上帝给我们这样的怜悯。所以30节的地方他说，你们从前不顺服上帝，如今因他们的不顺服，你们倒蒙了连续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原本我们不配应该得着的，但是上帝使我们得着的。所以失败不是终点，失败并不是不好。有时候有些人可能会暂时离开了一下下，然而当他们愿意回来的时候，让我们可以让他们看到，在教会里面我们是永远的开放，让人愿意能够回到上帝面前来。上帝的恩典让我们从罪人变成圣徒，不是我们就是一个圣徒，是我们是不配的，是恩典让我们从罪人变成圣徒的。所以我们跟上帝的关系不是因为我们的功劳，是因为上帝的恩典。亲爱的弟兄姐妹，恩典就是白白得来的，不是我们去赚取的。好，所以31节我们来看一下31节，好，我们一起念一下31节，一起念来。这样他们也不顺服，叫他们因着施给你们的连续，现在也蒙了连续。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家人他们曾经跟你一起来做礼拜？你有没有家人他们曾经跟你一起在这里敬拜？有没有朋友跟你一起在教会里敬拜，但是他可能离开了，他可能不知道什么样的原因，或者你知道什么样的原因，但是仍然上帝给我们机会，让我们可以带来这样的连续，透过上帝让我们可以做这些的工作，让这些离开的人可以有机会能够再回来。所以成熟的基督徒知道我们自己是软弱，我们需要上帝的恩典，需要上帝的恩典。有一个很有名的讲道者叫司布真，他讲了这样的话，他说上帝之所以使用失败者，是因为世上没有其他的人，我们所有的人都是一样的。所以你就可以理解今天经文里面为什么会说上帝特意把所有的人圈在不顺服的里面，为了要怜悯人。不管是犹太人非犹太人，我们都是不顺服上帝的，以至于上帝的恩典就临到了我们的身上。不是我们比别人厉害，不是我们比这些犹太人厉害，不是我们比这些原本信主的人比他们更好的这样的一个品德，或者是更好的这样的一个信仰上的一个成长，并没有。上帝所使用的都是我们这些不完美的。所以愿上帝带领我们，当我们能够看到我们是蒙上帝所爱的，被接纳的，那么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做？所以刚刚特别提到了，在耶稣在讲浪子的比喻的时候，大儿子他有一个使命，就是他领受的是父亲的双倍的恩典。各位如果去查考圣经的话，犹太人他们在分财产的时候，
长子是分双份的，因为他要成为这个家族当中的族长，所以族长有一个责任，就是你要去照顾在家族当中最小的或是弱势者，因为你要得的更多，所以你的责任更大。所以这个小儿子他是拿了他的那一份走了，但是大儿子他成为一个家里的族长，他有一个责任，就是他要去把那个失去的兄弟找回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很多人离开教会的，我们有很多人他们没有信主，我们有很多人他们还没有认识上帝，或甚至曾经认识上帝，但是流浪在外的，我们是否把他们找回来？所以罗马书11章32节刚刚所提到的这些经文是这样的一个用意，上帝把众人都圈在不顺服的里面，为了要特意的连续众人，把我们都圈在不顺服里，为的是要把我们都圈在恩典里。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圈我们在不顺服的里面，记得刚刚讲的，圈我们在不顺服的里面，是为了要让我们圈在恩典的里面，不是因为上帝说我很讨厌你们，把你们圈在一起，不是的，而是上帝把我们圈在一起，特意要让我们都能够领受恩典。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被上帝寻回来。如果你看到你的生命当中，你可能曾经有离开过一段时间，再回来的，让我们也能够学习效法耶稣的样式，去找到那些失落的羊，把他们再带回来。所以基督徒的生活，我们的一生都是跟上帝同在的生活。上帝帮助我们，有一些人可能跑掉了，但是他们想回来的时候，让我们成为这样的管道，把他们带回到神的里面。所以今天的经文给我们几个信息。第一个，世人最大的需要是需要耶稣，不是需要世上的一切。我们最大的问题是看不见自己的问题，不是我们需要什么样的东西，我们看不到自己的问题。所以很多人以为说他需要成就，他需要有钱，他需要名声，其实他真正需要的不是这些。有些可不是缺少，是需要耶稣，是他缺少了耶稣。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去看到有很多人他可能拥有成就，拥有钱，拥有名声，但是他仍然是缺乏的，他需要耶稣。我们虽然不够好，但是上帝的恩典是够大的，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回到他的恩典的里面。第二个，上帝的恩典的选召是在基督里面的，所以我们能够在基督里，是因着上帝的恩典跟选召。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他的恩典的里面，我们能够珍惜这样的一个时间。很多时候我们并不是不会来做礼拜，不是我们不会来信上帝，而是我们忘了自己是谁，我们忘记自己是谁，我们忘记我们自己是属上帝的，所以我们还是在世界里面跑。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不是当一个只有礼拜天的基督徒，而是我们的生活每一天都活得像耶稣一样。所以基督徒我们可能经历十分惨重的跌倒，但是上帝仍然保守我们在恩典之内，没有在恩典之外。愿上帝来带领。第三个，上帝的爱是从他的招选而来，上帝的招选来自他没有后悔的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的爱没有后悔，他不会后悔说他去爱这个人，虽然他不好，上帝仍然没有后悔爱所有的人。我们不需要去证明我们要多好，上帝才爱我们，上帝本来就爱我们，他看我们为宝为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大胆的来到上帝面前，来寻求他的恩典。我们被呼召是成为光明的子女，是要把这些在垂死当中的黑暗死荫之地的人带回来。所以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看到我们的一个重要的身份，就是我们是神的儿女，并且有这样的责任，把神的儿女再带回他的家里面。最后要跟大家做的分享就是，我们需要给自己有一个认识，就是上帝给我们的恩典极大，也给我们这样的选召，我们怎么样去回应他。我自己在念神学院的时候，其实我曾经挣扎过，因为我曾经有过一个状况，就是我曾经问自己说，为什么我要去传福音给别人？其实那个很挣扎，就是
当传道人，结果你不知道为什么要传福音给别人。那时候我看到的情况就是，第一个，我不是有钱的人，那我也不是有身份地位的人，那我也没有，那时候还没成家立业都没有啊。然后生活上面也不是很顺利的。然而，我去念神学院，可是上帝呼召我去当传道人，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去做这些。我为什么要去传福音给那个生活比我好过的、家庭比我好过的，然后这些的身份地位比我高的人？我凭什么传福音给他们？我用什么去传福音给他们？那时候的挣扎就是，我好像没有办法去传福音给比我生活各方面更好的人。后来在一次搭公车的路程当中，上帝让我开了眼界，而且在那个地方，上帝也对我说话，说了什么样的话？当时我看到男人、女人、年老的、年轻的、有钱的人、没有钱的人、少年人、老年人。上帝让我看到这些人的时候，跟我说，他们都需要福音，他们都需要福音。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管你是什么样的人，你都需要福音。不管你的生活好不好，你需要福音；不管你的条件好不好，你需要福音；不管你是男生女生，你都需要福音；不管你是孩子或是年长者，你都需要福音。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有这样的一个使命，我们领受了福音，我们也将福音来传给人。愿上帝的带领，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美好的恩典，让我们看到保罗给我们的提醒。你透过保罗给我们这样的提醒，让我们知道我们有这样的恩典，也让我们能够帮助人，让人能够再一次的回到你的里面来。有许多人还没有认识你，还没有得着你，他们甚至有的偏离开了你。但是主，你给我们这些在你家中的人，已经在你家中的人，我们这些人，我们这些蒙恩的人，让我们也能够把这样的恩典给出去，让人因我们也能够认识上帝的恩典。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的里面蒙恩，让人因我们蒙祝福，因我们得福，因为人人都需要福音。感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我们谢谢陈牧师，让我们知道我们需要神的福音。神既了解每一个人，也从来不会遗弃我们。他在赐恩、选召、救恩的时候，也从来不会后悔的。成就任何的事物，也都不单靠自己，而靠那加给我们的力量。要多倾听上帝的呼召，让我们能够圈在神的恩典当中。现在我们请会众们起立，我们以回应诗歌来回应赞美神对我们的爱。我们一起来唱诗歌《心灵良师选》311首，爱传福音。将祝福音传将天上藐视，传将耶稣爱罪人，传将他为人死。我爱传将祝福音，福音是神大能，能救罪人免沉沦，能叫死人得生。我爱传讲祝福音，传讲老旧的福音，传讲这世的爱罪人，传讲耶稣救恩。我爱传讲祝福音，福音美妙晨曦，胜过多人的奇珍，胜过说梦黄金。
我爱传讲主福音，福音以我何多，使我得到一信息，使我的今生果。传讲主福音，传讲老旧的恶意，传讲耶稣爱罪人，传讲耶稣救恩。我爱传讲主福音，因人多未听见，神是如何的慈人，如何充满爱怜。我爱传讲主福音，因那常听之人，乃时刻刻要听闻，像那未听之人。我爱传讲主福音，传讲老旧的福音，传讲耶稣爱罪人，传讲耶稣救恩。我爱传讲主福音，传越觉甘甜，每逢对人爱讲论，越讲越觉新鲜。等我进入荣耀境，说唱之歌必行，随喜认识这一生，说爱老旧福音。我爱传讲主福音，传讲老旧的福音，传讲耶稣爱罪人，传讲耶稣救恩。请坐。我们请诗献的同工至台前，请会众们预备心，恭敬地以金钱奉献来表达对上帝的感恩。若是您第一次来教会，未预备不了解奉献的意涵，可以安静心让奉献袋经过您身边即可。待会会众们在奉献袋回到圣台前献上时，我们一同起立唱向主献成歌。我们一同起立唱向主献成歌。本周有新来的朋友吗？或是很久以前来过，现在又回来的，没有关系。
让我们来鼓掌欢迎他们。谢谢你们，欢迎常常来，一次欢迎，永远欢迎，谢谢你们。我们一起起立唱《我们成为一家人》。在第二遍的时候呢，更正，我们一起唱就可以。在第二遍的时候，弟兄姐妹们可以起来彼此问安，拱手不握手。起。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我们来问安吧。请坐。我们一同来关心教会的事工，可以看投影片或是教会的周报消息以及代祷事项。我们也请下周的侍奉同工们预备心来准备。我们欢迎第一次来参加主日崇拜的弟兄姐妹们，愿上帝赐福，一次欢迎，永远欢迎。下周主日8月23号，华语堂是由蔡义文牧师来分享，台语堂是由林志坚牧师来分享，为牧者的出入平安以及传讲信息来祷告。感谢主，本堂王以婷姐妹考上圣光神学院道学硕士科，成为天国的预备工人，请为王以婷姐妹祷告，并欢迎为王以婷姐妹来关心祷告奉献。如果是对个人的奉献，可能没有办法抵税。原定8月22日的礼拜六宣教桌游营因报名人数不足，暂时取消，请弟兄姐妹们知悉，也恳请为总会宣教工作们继续关心祷告。本堂呢将于暑假结束前8月23日，也就是下礼拜天举行升级典礼，并欢送教会各级学生进入团契、小组以及主日学，请为各本堂今年升学的学生以及教会的事工来关心祷告。教会的成人主日学呢，即将于9月6日礼拜天开课，致富学院呢也将于9月21日的礼拜一来进行活动。招生简章呢，欢迎索取分享。暑假期间呢，每周六上午的9点半到11点半的台语读经班内容为旧约圣经的路德记和新约圣经的雅各书，欢迎弟兄姐妹们报名参加，若要报名可洽牧师。新一季的卫理神学院推广教育课程喜经哀歌苦难神学探索，授课老师为刘清乾牧师，9月11日起礼拜五晚间7点到9点，地点就是本堂荣光堂。
本课程相关信息，请洽后面的布告栏。8月份的执事会议以及9月份的收支表已经张贴在布告栏，请弟兄姐妹们关心以及祷告。为教会的复兴守望，邀请弟兄姐妹实体参加礼拜4的晚上7点半查经祷告会，为教会的各项事工关心祷告。产业部门事情，近日陆续整理教会的各楼层、管道间以及各教室的置物空间，散落在各教室以及储物的非教会公共之财，也就是个人的私物，请于8月16日以前务必带回，也就是今天。若有特殊的用途，可以向办公室登记使用，期限后呢，那教会就会自行来处理。总会建堂的消息，请弟兄姐妹同心为总会的宣教大楼及所需建造的款项来祷告，求主耶稣赐下充沛的资金何其使用，并让有感动的弟兄姐妹们持续为总会的宣教事工来持续奉献。那你可以在奉献的时候注明为总堂奉献。有关肢体消息方面呢，会众们可以自行参阅周报，为肢体不适的弟兄姐妹们来代祷。牧师是否要补充？感谢主，所以我们不要看到下雨就不来教会。你看我们，崇拜完雨过天晴，就已经不下雨了。这样，会众们请起立。
我们唱3-1颂。我们请牧师祝福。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的机会，能够与你同工，能够来参与在得人、造就人、差遣人的事上，让我们能够成为传福音、报好信息的人。许多人因我们而得福，我们也因许多人而得福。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颂。请坐。殿乐。请会众们在殿乐中默祷，为我们今日的报告事项、肢体消息来祷告。若是你心里忧伤、身体病痛，或是特别需要祝福的会众们，可以进前来到牧师这里，让牧师来亲自为你祷告。我们今日的聚会到此结束，神爱你们，也愿神永远祝福你们。